宝贝儿，乐乐熊来了。乐乐熊，叫我干什么呀？给我讲个故事吧。讲故事，好吧。讲故事，讲故事，我们喜欢听故事，我们喜欢听故事。讲故事，讲故事，我们喜欢听故事，我们喜欢听故事。啊，听声音好像是小白兔的声音，莫非？请您开开门，我迷路了。这是谁的家呀？里面有人吗？啊，真的是他！我得想个办法把他骗进来。呱呱呱，呱呱呱！我是小鸭，欢迎欢迎！外面是小兔子吗？啊哈，是小鸭子啊！是小鸭在家呀！小鸭，我可以进来吗？当然可以，进来吧。小鸭子，小鸭子，哎，你在哪儿呀？死毛狼，你怎么在小鸭子的家里？你不是住在山洞里吗？山洞？我怎么受得了？我现在已经盖了新房子了。哎呀，惨了！我怎么跑到死毛狼的家里来了？我得想个主意。有了！狼先生，今天天气这么好，怎么没出去玩啊？呸！我为什么要出去玩？外面那么大的风，我出去干什么？小白兔，上一次你骗我，害得我拆了独木桥，还抢走了我的灵芝草。这次你可不要再跑了，老老实实的在这待着吧。跑！我看你往哪儿跑！这是我的家。站住！你干嘛呀？我要吃了你！哎，那你就把我给吃了吧，反正啊，我也不想活了。不想活了？又在打什么坏主意？嘿嘿，在我家里，你就是有天大的本事也出不去。好，反正我闷得很，聊吧，小兔子，你想聊什么，你就聊吧。好心的紫毛狼，你收留我吧。奇怪了，平时他见到我就跑，今天是怎么了？我得问问。小白兔，你为什么让我收留你？我得了一种可怕的病。什么病？非常禽流感。非常禽流感，那可是要死人的。哎呀，小兔子呀，你干嘛要到我家里来吗？我们家里的人都不要我了，他们把我赶出门了。小兔子，你快走啊！你就收下我吧，我都给你带礼物来了。不，你就收下我吧。放下！不准碰我！把你的礼物放在地上，别碰我！千万别碰我！呀，你有
快走啊！快走啊！收下我吧！啊！不要乱动！快带上你的东西！滚！滚！滚！好吧。哎，别动！别动我的门！你给我走开！走开！带上你的礼物，快点滚！带上你的礼物！我来给你开门。都不理我了，我好可怜呐！快走！快走！滚！不许再到我家里来！他终于走了。好，哎呦，哎呀，看样子今天小鸡、鸭子什么小动物都吃不成了。我赶紧得把家里撒上消毒药水儿。对，我要消毒，我要消毒。我消毒啊！我消毒啊！我消毒啊！我消毒！我消毒啊！我紫毛狼的命怎么这么苦啊！哎呀，怎么就让我碰上一只病兔子呢？不过看样子这辈子也没机会碰上它了。姥姥，姥姥，哎呦，我的小娇娇啊，你来了！哎呦，姥姥，哎呀，娇娇啊，你怎么一个人来了？你看这天都黑了。哎呀，姥姥，我收到了小鸟的字条，所以我就来看您了。哎，姥姥，你的病好点了吗？哎呦，好多了，好多了。看见我的小娇娇，我还有病吗？啊！姥姥，这是我给你带的礼物。啊！哎呦，娇娇长大了，知道给姥姥带东西了。姥姥最喜欢吃点心了。来，放这儿来。哎呦，你一个人走山路，你不害怕吗？姥姥，你怎么了，娇娇？哎呦，你怎么哭了？你怎么哭了啊？姥姥，我差一点就见不着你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快给姥姥说说啊！哎，快给姥姥说说啊！我走进紫毛狼的家了。啊！你怎么跑到紫毛狼的窝里去了？哎呦，姥姥的心脏病都快给你吓出来了！姥姥，哎呦，那你是怎么出来的？我想了一个好主意，就出来了。哦，好主意！来，快给我讲讲，你想出了什么好主意呀？我说我得了非常禽流感，把它给吓的呀。那是什么东西呀？听起来挺吓人的啊！哎呀，娇娇，以后啊不要一个人走夜路。哎呀，那紫毛狼被你吓住了，他把你赶出来了，是不是啊？对啊，他害怕的要命，就把我赶出了家门。哎呦，我的小宝贝儿啊，你可太聪明了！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我们把妈妈最心爱的花盆给打碎了。哎呀，该怎么办呢？哎呀，都怪你，都怪你！我叫你小心点吧，你就是不小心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哎呀，我们还是快点想个办法吧。哎，怎么办呢？是呀，妈妈要是回来，一定会骂我们的。可是你看，这不过就是一堆烂土嘛，我们把它给扔了，你看怎么样啊？扔了。是啊，要是妈妈没看见这堆土，就不会骂我们了嘛。可这是妈妈最喜爱的花盆，我觉得，不行，我觉得不行。但是，如果妈妈看见我们把花盆打碎了，她一定会生气的。可也是啊。对了，
你看，小兔的院子在那儿，我们把它扔到小兔的院子里，这样妈妈就不会看见了。嘿嘿，我的办法很好吧？诶，这好像是个办法哎，我们就这么做吧。啊？那好吧，好吧，我们快扔吧，扔完了以后我们就去玩儿。哎，咱们赶快去玩儿吧。看不见了啊，是呀。嘿嘿走，走。妈妈出门了，我来帮妈妈做点家务事，扫扫院子吧。好开心呐！这是什么？是谁把花盆扔到我们家的？喂，有人吗？是谁呀？把花盆扔到我家了，快拿回去，拿回去！喂，有人吗？是谁把花盆扔到我家了？有人吗？怎么没人呢？是谁扔的？真是太可气了！谁把这个破花盆扔到我家的？真不讲卫生，到处乱扔垃圾，真讨厌！真让人生气。哎，小兔，是什么事儿让你的眼睛瞪得这么大、这么圆呐？哎呀，山羊公公，你瞧瞧，是谁这么不讲卫生，把碎花盆，还有这些土，全扔到我的院子里来了，弄得这么脏，乱扔东西，把我的院子弄得好脏啊！我来看一看。你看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山羊公公，你怎么还笑啊？别生气，别生气，小兔，来，去找个新花盆，把这些土装进新花盆里。为什么要把土装进新花盆？这有什么用啊？小兔，听山羊公公的话，这个土可大有文章呢。什么文章啊？装进新花盆里，这个花盆里就会有宝贝。宝贝？我怎么没看出来？你去拿新花盆，待会儿我告诉你。新花盆，新花盆，好。啊，哈哈哈哈哈！来，山羊公公，我们家的新花盆。装吧，装进新花盆里。装进新花盆里。我去拿个铲子来，好吗？山羊公公，我装好了。好，小兔，你把这里打扫得干干净净，把这个破花盆给扔掉。对，扔掉它。娇娇，你要记住，每天往这个新花盆里浇水。浇水？为什么要浇水？你听山羊公公的话，你天天往新花盆里浇水，不久它就会长出宝贝来。宝贝？是真的吗？真的，山羊公公怎么会骗你呢？娇娇要记住啊。记住了。小兔娇娇再见啦。山羊公公再见。别忘了给它浇水啊。记住
了，记住了，再见啦。再见。给花盆浇水，我去把旧花盆扔掉。对，就这么做。浇完了，是什么宝贝呢？让我猜猜。花盆里的宝贝当然应该是花了。那这里面应该有一颗种子。对对对，那是什么花呢？哎呀，真有意思。怎么能知道这花盆里是什么宝贝呢？是什么宝贝呢？哎呀，急死我了！哎呀，我猜对了，这里面真有种子啊！山羊公公说的对，这里面有宝贝。有宝贝，太高兴了！我还得给它浇水，太好了！我真想知道是什么样的花。哇，它怎么发芽了？我得小心地照顾它。真漂亮啊！哇，小苗又长高了。太棒了！我要细心地照料它。哇，开花了！真是个宝贝。这花太漂亮了，山羊公公真的没说错。这么漂亮、这么美丽的花，这可是我劳动换来的。漂亮的小花，我给你跳段舞吧。小兔子。山羊公公。小兔啊，你现在还生气吗？我不生气了，我很开心呐。山羊公公，你来看，你看这花盆里长的是什么花啊？哦，开花了，是一朵蓝蓝的蝴蝶花。哎呀，这太好看了！这样美丽的花，居然是从被扔掉的花盆里长出来的。对呀，对呀，这么美，可不应该扔掉啊，太可惜了。是啊，这么美的东西，它居然扔掉，真是太可惜了。山羊公公，你说的可真对呀。是啊。这是你意外得来的宝贝呀！是呀，山羊公公，这花的种子我可没有种下去，这花盆到底是谁扔的呢？这么好的花种子，过几天我们就会知道了。
跑哪儿去了？是啊，没有啊。还是没有。你到那边去找找。好吧。在哪儿啊？我还是没有找到。是呀。怎么办呢？哎呀，找了半天还没有找到。再找找看。哪儿去了？哎呀，怎么办呢？是啊。我们没有找到，只有一个新花盆，没有烂花盆。我记得上次就是扔在这里了。我们还是分头去找吧。好吧。哎呀，还是没找到。花盆没找到，回去以后妈妈肯定会骂我们。是啊，是啊。妈妈说那个花是很名贵的，我们把它扔掉了，会挨骂的。是啊，是啊。哇，这是小兔子的家。我们去问问小兔娇娇有没有看到我们的花盆。好，只好这样了。娇娇，你在吗？小兔子。娇娇。你们找我有什么事吗？小兔，真是不好意思。上次我们在家里玩，不小心把妈妈的花盆给打碎了，然后我们就把花盆扔到你的院子里了。不知道你有没有看到那个烂花盆呢？小兔子，你看到没有？我们很着急。原来是你们扔的花盆啊！是啊，你看到了是吧？小兔子，快告诉我们。把它给扔了。扔掉了。怎么办呢？这下可惨了。我们怎么向妈妈交代呀？怎么办呢？他把花盆给扔掉了。你们别着急，你们知道那花盆里有宝贝吗？我把这个宝贝种在这个新花盆里了。是吗？我只听妈妈说有宝贝，你难道把这个宝贝种在这个花盆里了吗？你看，是这朵花吗？蓝色的蝴蝶花。对，对，就是它。对，太好了。我把你们那个破花盆里的土全装在了我现在的新花盆里了。开出了这么美丽的花。娇娇姐姐，你看你能不能把这个花还给我们呢？娇娇姐姐，不然妈妈会骂我们的。对呀，娇娇姐姐，还给我们吧。当然可以了。哎呀，简直太好了！以后可不要乱扔东西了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我们以后一定不会乱扔东西的。谢谢你，娇娇姐姐，谢谢啦。谢谢你了，娇娇姐姐，谢谢了。不用谢，不用谢。那我们把这个花盆就拿走了，好吗？小心啊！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